嗨嗨，好久了，可以再探摸探一下。摸摸摸这里，你在摸空气啊？摸摸，都不能摸摸吗？你有没有摸摸？摸摸摸摸。不不，你摸摸摸，一直不敢摸摸。好的，我们今天是一个全新的系列，而且这个系列是默默提出来的哟。然后大概过了半年才被提起。反正呢，我们系列名称就叫啊，这个下面这个哦，就是默默之前有跟我说过，哎，其实台湾有很多地方露营地，然后你说饭店也有很多人拍，可是台湾有一个东西也超级多，就是农场。布布呢，他非常喜欢动物，他现在整天动物，今天早上他就是直接一直在那边叫我，爸爸。爸 ，wake up，wake up， 动物。我们很努力的呢，一路从林口，然后飙，开了快一个小时，我们来到了新竹。结果这小子 ，Hello， 动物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先准备先下车，但是我们就要来去看布布会不会醒来。但是刚刚超好笑，我刚刚他半睡半醒，我在开车，我说不能让他睡，布布动物，然后他就半睡半醒，超可爱的这个臭小子。那我们今天到底是来到哪一间农场呢？那就跟我们下车看看吧 ，Let's go。Tomorrow's getting closer, yesterday is gone, a destination nowhere. I travel on my own. Here I come.好了，那这边呢有哪些动物呢？给大家看一下哦。布布，你要看动物？布布，你看。布布。爸爸，你看你呀，来。Hello. 这是 baby. Baby sheep. Baby sheep. Hello. Hello. 可爱呀，羊一直想要投降谁？哎，你不要抓它哦。No. Yes， 它是小羊啊。嗨，嗨，好久了，可以再探摸探一下。摸摸，摸这里。你在摸空气啊？摸摸，都不能摸摸吗？你有没有摸摸？摸摸。布布，你有没有摸摸？一直不敢摸摸。好的，然后呢？你看，这个羊，他们在，就是在玩吧。爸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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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在舔。布布在干嘛？哇，这里还有孔雀。哇。这是个发型有点像梳油头，哎，蛮好笑的。他穿 polo 衫立领，有点怂啊。你到底是什么鸟啊？天哪，好想知道。Oh my god！ 你知道孔雀？对，孔雀，你看它立起来了。我真的第一次看到孔雀把那个羽毛立起来，很酷哦，很漂亮。切，让边切。难。这里哦，这里看不到雨啦，雨在下面看不到啦，没有雨。哇，布布这里有这个，台北到高雄101到澄清湖，票价只要10元，5枚，我们要去换钱。
这个农场相对的就比较小一点，因为今天我们是连假，所以其实你说人很多吗？我觉得不算多，就是其实你整个感觉起来，它的整个空间还是够的，所以我觉得是还不错。就是即便连假的时候，它还是没有爆满。我比较喜欢这一种。这里呢还有沙坑区。然后你现在看到的这一栋呢，就是他们的餐厅。喜欢你对不对？咦 ，Hello， 你跟他是怎样一见钟情是不是？你们两个黏着都不想放开了。好的，这里的餐点呢很多，有炖饭、意大利面啊、排餐啊，还有披萨，然后有炸物拼盘。那现在是下午茶套餐，就是两点到五点部分。那每个人低消呢是一份餐点，那小孩子未满100公分就不需要，所以我们今天两大一小就是点两份餐点。那我们今天就是点季节水果蜜糖吐司跟一个日式咖喱披萨堡。然后他每个下午茶餐点呢都有附红茶或果汁，他是用 QR Code 点餐，所以我刚刚已经用手机点好了电子。那他因为入场呢是每个人100块，然后呢入园券又可以折抵100元，那你最后去前面结账的时候，你就带这两张去结账就好了。然后我们等一下就看餐点来，然后看好不好吃。我们日式咖喱堡是有点像马芬的。之前蜜糖吐司的崛起是因为 Daisy。 嗯，我觉得蛮甜的，它这个我觉得很特别，就是因为我没有看过这样子的包。好，来咯，试试看啊，咖喱鸡哦。嗯， Oh my god， 怎么样？还不错耶，它这个馅料还蛮多的，满满。姑姑，你跟人家哈喽。姑姑喜欢搭讪小朋友。姑姑，你不要乱搭讪人家。还是搭讪别人。我 don't wanna fight ya。这一趟出来，在这个爱家农场，我花费呢包含餐点，这样总共550块。针对农场类型呢，我就从场地、动物、小朋友的游乐设施、餐点，那我们就会从以上4点去做综合的评估。那如果说这里的大小的话，我觉得它是偏中小型的农场，它的位置我觉得是可以加分，因为它离新竹市区大概才10到13分钟左右的车程。那它的停车位其实从内到外都是蛮足够的，而且不会离太远，我觉得是蛮方便的。所以在场地的部分，整体评分我觉得对我来讲算是不错。第二个，我们就是要来看这个关于它的动物。其实它的动物算是比较少的，基本上就是养。啊，其他的鸟类都关在里面嘛，没有太大的感觉。可是它的羊呢，是会出来跟大家互动的，它也很可爱，很好拍照。所以我觉得动物还可以，但我觉得可以再丰富一点。再过来第三个就是这个小孩设施。小孩设施的部分呢，它这里大概就是草原、沙堆跟那个小火车。除了小火车以外，基本上跟在公园没两样。刚刚我有去上厕所，我有发现就是它洗手台啊都蛮高的。如果这里是以亲子为导向，我会建议有一个低一点的那个洗手槽。然后最后呢，就是它的餐点哦。其实它的餐点我觉得还行。我不知道他的午餐啊晚餐是怎样，但是他的下午茶我是觉得还行。我们这里综合评估的分数就是7分，
及格之上。我觉得重点是多一些动物。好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差不多到这边咯。如果你们希望我们去拍哪些农场，甚至你是农场的主人，想要邀请我们去体验看看，都可以在下面留言跟我们分享。那如果你觉得这种小农场系列真的很不错，记得给我们一个赞，然后把这支影片多分享，而且要把它看完，广告也看完，这样子呢，这支影片才会更容易被推播出去，我们今年的10万订阅挑战才有机会可以达成，好不好？好了，那最后记得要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、Facebook IG 还有陌生不巧梧桐乐色，所有的全部都订阅起来。最重要的是，我们 YouTube 今年就是要挑战10万订阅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动物，你看动物吗？口罩戴好。